末世基督座谈纪要，关于认识自己的话语选段。在败坏人类中，除了恶魔投胎的，除了被邪灵附体的以外，人的本性实质都是一样的。有些人总爱研究各种人里面都是什么灵，这个不现实，注重这些容易出偏差。有些人因为出现点超然的事，就总感觉自己的灵不对，也有些人因着自己总也不能变化，觉得也是灵有问题。其实不管灵是否有问题，人的本性是一样的，都是抵挡神、背叛神的，败坏的深度也相差无几，本性里共性的东西也是一样的。有些人总怀疑自己的灵不对，总琢磨，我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呢？没想到呀，是不是我的灵不对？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神拣选的，结果就越来越消极。有些人领受就纯正，不管做了什么事，他只注重寻求真理，根据神的话反省自己。我为什么能做出这事呢？这流露的是什么性情？是受什么本性支配的？到底怎样做才能合乎真理呢？这样反省自己，就容易明白真理，找到实行的路途，也能达到认识自己的果效。人省察的方式、路途不一样，有的人注重寻求真理认识自己，有的人总注重渺茫的东西、不现实的东西，这就不容易长进，还容易陷在消极里。现在你得明白，不管你是什么灵，灵的东西谁也看不见、摸不着，太注重了会耽误事。关键要注重的就是人的本性实质，这就关系到分辨人了。能分辨人的本性实质是什么，就会分辨人了。看透人的本性实质存在哪些东西，能流露出什么败坏性情，需要哪方面真理解决，这是信神最该注重的地方。只有这样经历神的做工，才能得着真理，使败坏性情得着洁净。怎样认识自己？怎样认识自己的本性？根据你做事流露出来的性情，才能看见你的本性实质是什么。所以，认识自己关键就是认识自己的败坏性情，只有认识败坏性情了，才能认识到人的本性实质，把本性实质看清楚了，就是把人彻底看透了。认识自己是很深的功课，人能否蒙拯救，关键看怎么认识自己。只有达到真实认识自己了，才能有真实悔改，才容易接受真理，才能走上蒙拯救的路。那些不会认识自己的人，也不可能接受真理，更不可能有真实悔改。所以，认识自己的败坏性情才是关键问题。绝不能追求假属灵，总注重人是什么灵，容易出偏差，容易误导人，坑害人。
注重认识自己，认识败坏性情，看透人的本性实质，这是现实的，这样有利于解决败坏性情的问题，有利于人追求真理，达到蒙神拯救。人经过撒旦败坏以后，本性实质基本都是一样的，只是大同小异的区别，因为都是从一个祖先来的，都在一个世界当中活着，都经过同样的败坏，人共性的东西都一样。不过，有的人借着这个环境能做出这类事，有的人借着那个环境能做出那类事，有的人有点文化知识，是受过教育的人，有的人没有文化知识，未受过什么教育。有的人看事是这种观点，有的人看事是那种观点，有的人生在这种社会环境里，有的人生在那种社会环境里，风俗遗传、生活习惯各有不同，但人本性里所流露的东西实质都是一样的。那你总想知道自己是什么灵，总担心是不是邪灵，这就没必要了，这是人没法达到的事，只有神能知道，人就是知道也没什么用。总想解剖灵、研究灵，没有什么益处，这是最愚昧的人、最混的人做的事。不要做完错事或者有什么过犯，就怀疑自己，是不是我的灵不对？是不是有邪灵做工啊？我怎么能做出这样荒唐的事呢？无论做出什么事，都应从本性上找根源，寻求人该进入的真理。你如果醒察灵，那没法醒察出来，就是知道自己是什么灵，你也认识不了自己的本性，也解决不了问题。所以说，有的人总讲自己是什么灵，好像特别属灵、特别内行似的，其实这样的人更外行、更愚蠢。有些人还说得特别属灵，感觉自己这话说得多深奥，一般人还明白不了。他说，咱们关键得醒察自己是什么灵，若没有人的灵，信神也不能蒙拯救，别惹神厌烦。有的人听到这话就中毒了，受迷惑了，深觉有理，也开始醒察自己是什么灵。他因为特别注重灵而神经过敏了，每做一件事他都醒察，终于发现了问题。我为什么做事总违背真理呢？怎么一点人性理智没有呢？我肯定是邪灵。其实，人本性不好，没有真理，怎么能做出合真理的事呢？即使行为再好，也不是实行真理，还是跟神敌对的。人的本性不好，都经过撒旦败坏加工了，简直没有人的模样，尽背逆抵挡神，离神太远了，不可能做出合神心意的事。人的天性里没有与神相合的东西了，这都是明摆着的事。有些人总是神经过敏，
对自己是否通灵、属于哪类灵的事看得特别重要，把认识本性的事放一边了，这叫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抓住虚无缥缈的事，却把实际的事放在一边了，这不是愚蠢吗？你研究这几年灵的事研究透了吗？魂的事研究透了吗？你那个灵是什么样，你见过吗？灵魂深处本性实质的东西你不挖掘，总研究自己是什么灵，你能研究出成果吗？这不是瞎子点灯白费蜡吗？放着自己的实际难处不想办法解决，总搞邪门歪道，总研究自己是什么灵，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信神不追求真理，不务正业，总研究灵，这是最愚蠢的人。真正聪明的人，他的态度是：我不管神怎么做，神怎么对待我，不管我败坏多深，人性如何，我只管追求真理，追求认识神，坚定不移。只有认识神了，才能解决败坏性情，才能达到尽好本分，满足神心意。这是人生的方向，是人该追求达到的，这才是唯一蒙拯救的路。现在追求真理才是现实的，认识自己的败坏本性是现实的，明白真理脱去败坏性情是现实的，尽好本分达到满足神是现实的，进入真理实际，活出真正人的样式，这是现实的。爱神、顺服神、见证神是现实的。神要的是这几方面的果效。那些摸不着、看不见的事，研究它没有用，都与现实无关，与神做工的果效没有关系。现在你在肉体中活着，就得追求明白真理，追求尽好本分，追求做诚实人，追求性情变化。这些都是多数人能达到的。有些人有明显的邪灵做工，可能是被邪灵附体了。这样的人信神，到底能不能蒙拯救呢？这就不好说了，那就得看他做事有没有理智，神经是否正常。最关键的是，能不能明白真理，实行真理。如果达不到这个标准，那就没法拯救了。现在你们理智正常，说话也正常，没有发生超然异常的现象。虽然有时情形有些不正常，有些做法不对，但这都是人本性的流露。其实别人也是一样，只是流露的背景不同，时间不同。现在你们好像有点身量了，听过别人讲一些灵的事、灵的说法，就模仿追随，好像自己多明白灵的事，好像自己是多大人物似的。灵界的事只有神知道掌握，人能从神的话里明白一点就不错了。人怎么能看透灵界呢？总这样琢磨，是不是容易走偏路啊？
现在人里面都有这情形，虽然你没有郑重其事地总谈论这方面的事，没因为这事软弱，也没有因为这事跌倒过，但别人那个说法就能影响你一时。虽然你不太注重这类事，但是你心里注重灵的东西还是有的。到有一天你真做错了一些事，受了挫折栽倒的时候，你就该怀疑自己了。是不是我的灵也不对？你平时也没有怀疑过，看见别人陷在那里面，还觉得他们挺荒唐的。到有一天你临到对付了，或者人家说你是撒旦是邪灵，你也会相信，也照样会陷在里面不能自拔。其实多数人都容易犯这个病，把灵的事看得特别重要，把认识自己本性的事、生命进入的事都放一边了，这就完全脱离现实了，这是经历上的偏差。你们都应该注重认识自己的本性，在哪方面还容易做错事、走偏路，在这个基础上总结经验教训，尤其在侍奉方面、在生命经历方面、在认识自己本性方面，逐渐的都有一些近身的认识，才能掌握自己的情形，朝着正确的方向发展。若能具备这些方面的真理做你内在的生命，那你就稳当多了，不明白的事也不信口雌黄乱说了，说话也注重实际了，交通的东西也现实了。人认识自己本性越深，明白真理越多，说话就越有分寸，就不会乱说了。没有真理的人总是傻乎乎的，什么话都敢说，甚至有的人传福音，为了多得几个人，不惜随从宗教人说亵渎神的话。他都不知道自己是什么东西，都不认识自己的本性，都不惧怕神。有的人认为这不算什么，真的不算什么吗？到有一天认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你就害怕了，这是了不得的事。对这事的实质都看不透，还觉得自己挺高明，什么都明白，就是得罪神了还不知晓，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你就是把地狱的事、灵界的事都看透了，对自己的本性不认识也没用。现在关键就是解决认识自己的难处，认识本性实质的难处。本性所流露的每一个情形，你都得掌握。这些掌握不了，明白什么也没用。你再解剖自己是什么灵、什么魂，这都没有用。关键得掌握自己里面确实存在的各种本性里的东西。现在不管你里面是什么灵，你现在是个人，你有正常思维，你就应该追求明白真理、接受真理。能明白真理，你就应该按着真理去做，这是人的本分。你研究灵的事对你来说根本就没有用，徒劳无益。现在各地教会都显明出一些有邪灵做工的人，
这些人如果能领受真理还有希望，如果不能领受真理也不接受真理，就只能清除了。能领受真理的人，说明理智还是正常的。如果明白真理多了，撒旦就迷惑不了他了，也控制不了他，那就有希望蒙拯救。如果是被鬼附，多数时候理智都不太正常了，这就彻底完了，必须清除，免得带来麻烦。凡是理智比较正常的人，不管里面是什么灵，只要通点灵，能明白真理，能接受真理，这就有希望能蒙拯救。虽然人没有接受真理的器官，但如果人听到有果效，交通真理能明白，能够上，还有正常思维不谬妄，都是有希望达到蒙拯救的。就怕人不通灵，听不懂人话，怎么交通真理也不明白，这就麻烦了，连效力者也做不了了。另外，信神的人只应注重真理，只应注重追求真理，不能再注重总讲属灵、研究灵、认识灵，这是荒唐谬妄的事。现在关键是人能不能接受真理，能不能明白真理，能不能进入实际，这是关键。能不能认识自己，会不会反省自己，是不是认识自己本性的人，这是最关键。你研究自己是什么灵，这没有意义，更没有价值。你总研究自己是什么灵，总研究自己的灵魂是怎么回事，你是什么灵，是高级的灵还是低级的灵，是哪个灵投胎转世，曾经来过几次，最终是什么结局，以后能怎么样，总研究这些会耽误大事的。就算你研究透了，到有一天别人都明白真理进入实际了，你却什么也没有，那你就耽误大事了，你把自己坑了，这就是走错路了，白信神一场。到那时你怨谁呢？怨谁都没有用，还是因自己愚昧造成的。